今天我们用拆项法来解这样的一道方程。来看题，若 x 3次方加 x 加2等于0，让你求 x 2024次方的值。那么这样的地方，我们铁定是要把这个 x 求出来。求 x 该怎么办？那么这一个方程我们可以看得到，因为在初中阶段我们基本学的都是1元2次方程，那3次方可以怎么去处理？仍然我们要去分组分解。那么如何去拆项？我们可以看得到，这个2可以拆一个1给它，也可以拆一个1给这个 x， 所以我们这个地方就会变成 x 的3次方加1加上 x 加1等于0。那为什么这样拆？因为我们这个地方构造出来的立方和它会出现，等一下会有 x 加1，而这个整体也有 x 加1，那么就可以用提供因式法了。所以这一个地方我们会把它变成 x 加1乘以 x 方减 x 加1，再加上 x 加1等于0。这样我们运用到的是立方和的公式。那么接着提供因式 x 加1乘以 x 平方减 x 加1，再加上1等于0，我们就得到 x 加1等于0，或者是 x 平方减 x 加2等于0。这样我们解的这个 x1 呢，就等于-1。那么接下来看这里，要算一个1元2次方程，我们可以先算德塔 b 的平方减 4ac， 它会等于1减去8等于-7，它是小于0的，所以方程无解。所以最终方程的解，原方程的解为 x 等于-1，再将这个 x 等于-1带进去，所以我们就会有 x 的2024次方就会等于-1的2024次方等于1。你学会了吗？